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活在五点》，我是你们的主持人 Milly。 哎，大家都知道，新移民留学生来到一个新环境的时候呢，很多人都会产生很多问题。那如果这些问题不注意的话呢，很可能就演变成了抑郁症，然后导致更多更严重的问题出现。那这些问题要如何预防，或者说发现之后要如何处理呢？我们今天很荣幸地邀请到了心理学家Dr. 宝宝先生来跟我们介绍一下这方面的知识。宝先生你好。你好米妮。很高兴来到我们节目间哈。那在节目开始之前呢，能不能和我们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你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鲍立行博士，很荣幸有这样的一个机会来到这个平台，跟大家分享关于心理健康，特别是我们今天要谈的大学生这个群体哈，是一个很普遍的、很常见的，也是很多家长特别关心的一些问题。对，特别是我们这个留学生啊，大家都知道在中国有很多很多的学生都选择来加拿大读大学，在一个人生地不熟的地方很容易就出现很多问题。那您在做这个一个一个 case 当中，您发现哪些比较常见的问题在大学生身上出现呢？实际上对于留学生来说，他们最大的一个挑战哈，就是来到一个陌生的一个环境，对他们来说是全新的文化、全新的语言，要重新去调整自己，又要离开父母，实际上是会不容易的一个过程哈。对。所以我这边接触到的这些，不管说是大的哈，比如说像来这里读大学，或者说读研究生，或者说是小的留学生，比如说是中学，或者说初中或者是高中，是，实际上他们都会面临在短时间内那种适应，怎么样去适应到一个新的环境里面去。对，在这过程当中，如果处理得好，那么他可能就会越来越感受到在新的这种环境之下给他们所带来的那些优势哈。不像国内可能会学习压力会很大之类的哈，然后父母看得很紧，可能关注学习会比较多。在这里呢，他们的知识面啊，他们的个人的一些生活能力啊、独立能力都可以得到拓展哈。但是如果适应的不好，在我这边也会发现很多人就不仅仅没能够去实现他个人的一些潜能哈，反而会带来更多的一些问题，比如像你刚开始说的像抑郁症，这就是很常见的，甚至说有些孩子他就完全不上学，甚至说寻死寻活的都不少。那这些问题其实是如何形成的呢？问题的形成哈，实际上不同的人他可能会有不同的原因哈，比如说像来这里，我们简单的来说哈，比如说有些孩子他可能学习成绩原来在国内就是很优秀的，那么对于这些孩子来说，他们最主要的问题就是一个适应新的环境，因为在一个新的环境里面怎么样去跟不同的族裔去交往，然后又是全新的语言，很多人可能在国内他的语言虽然也不错哈，但是你交流的那个话题啊，这种涉及到一些文化的因素，所以就是适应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是，所以如果他在国内之前如果说是比较被保护的，比如说他在之前可能是住在家里面，可能父母亲都看得比较严，那么到一个新的环境里面可能就会比较容易出现这方面的一些问题。当然另一类呢，如果说他在国内原来学习成绩就不是特别好哈，然后父母希望说他们到国外来能够拼一下，或者说能够有一个更好的一个学习的一个环境，可以上更好的学校，有更好的机会，实际上那个问题可能就更复杂哈。因为学习不好这是其中的一个已经幸存的一个问题，是的，往往再加上可能这些孩子很多时候在国内他们学习不好，其实也会涉及到很多家庭这方面的一些原因，可能父母也管不过来，或者说父母他们的一些家庭也有各样的一些状况，所以这个问题的形成是一个通常来说是一个过程哈。就是它是多种方面形成的。那您看过的这些一个个案例来说，有哪些比较常见的问题呢？比如说就像刚才我们讲的，在刚来
的前一段时间，我们讲很多学生他们可能会有一些好奇，会有一个好像蜜月期一样哈，会很兴奋，对，但是通常来说过了这么一段时间，有的人可能是一两个月，有的人可能是半年，就会开始出现问题，就像我们刚才讲的，会焦虑，会担心，好像很多东西都不懂的，是啊，包括怎么样去跟其他族裔的人打交道，对，聊天好像都不大会聊。如果说一直跟中国人在一起，在这里的中国人、中国学生也同样有很多不同的类型哈，是，所以他们八海各个地方，对对 对, 对，包括说区分，比如说是这里的长大的，还是说不是这里长大的，甚至说来自香港、来自台湾、来自大陆各个区域，都会有很大的差异。是，所以这些问题呢，就是慢慢的会越积越深，一旦他们觉得好像我根本无法去处理得了，那么可能有些人他就会变成抑郁的问题。嗯，因为他觉得不管我怎么样努力，不管我做什么，可能都达不到我所期望的那个效果，所以他会有很强烈的那种挫败感。所以抑郁症也是一个很常见的一个问题哈。对，我们刚刚提到了抑郁症这个问题，但是因为我们人生当中会遇到很多的挫折，那这因为遇到挫折的时候，我们就会不开心。是。那要多少程度的不开心，你才把它判定为抑郁呢 ？OK， 你问的这个问题就是很专业哈，很多人可能会觉得不开心，实际上是每个人都会有的。那怎么样来判断是不是抑郁呢？哈，其实从我在临床工作当中，一方面可能会考察他现实的功能，比如说每个人都会不开心，你也会不开心，我也会不开心。但是通常来说，我不会因为我不开心，我就不去工作、不去学习、不去跟人交往，整天躲在家里面玩游戏、上网，或者说我甚至觉得活着都没有任何意义，我觉得我这个人活着就是一种浪费，那还不如死了算了。这个，所以这就是我们讲的，从他现实的这种程度哈，你会看到他是从很轻微的到非常严重的，我们说临床上面的那种重度抑郁症哈，它是有一个程度的一个谱系的一个划分，所以我们通常来说在早期的时候需要特别的去关注哈，比如说有的人说哎呀我只是偶尔的好像不开心，好像我这不开心可能是有一些原因哈，比如说大学生里面有的人可能今天谈恋爱好像跟男女朋友吵架啦，或者说分手啦，或者说考试没考好啊挂啦之类的，都会导致这种情绪的不开心，这是属于很正常的一种反应。但是通常来说我们讲这种不开心，如果像我刚才所说，导致你都不想去跟任何人交往，觉得生活好像都没有什么乐趣，甚至说长时间待在家里面，而且持续的时间超过两周哈，那么就需要特别的引起关注。所以从您刚刚的这个描述当中，我发现时间是一个很重要的判断点，就不是说比如说我今天做了什么不好的事情，然后我不高兴，可能第二天我恢复了，这个就不叫抑郁症。是。那可能我两周没有恢复，我还是很难过，这就是抑郁症了。就需要再加上一个感叹号，就是需要。如果两周里还是持续的这种很低落的这种状态，那可能是需要你特别的去提醒自己，一定要去做一些什么。如果特别是有些人他可能会觉得我就是想要自己去调整，然后我不想要去找别人帮忙，我也不愿意去吃药啊之类的哈，好像想要通过我自己，那么往往有些时候可能会越陷越深，越钻越深，那么会使得问题可能原本比较简单的可能就是思念的问题，或者说学业上面的一些问题，那可能会带来像滚雪球一样越滚越大。所以一旦出现问题要尽早的处理，就但如何把这个问题扼杀在摇篮里呢？我们讲精神这方面的问题哈，心理这方面的问题实际上是很常见的哈，在安省
就是说一般的这种统计哈，就是说有15%到20%的人其实是患有各种精神这方面的一些问题哈，就是说包括抑郁症啊，包括焦虑啊等等哈。所以要完全扼杀哈，实际上是挺难的，我觉得说哈，就像你说的，人都会有情绪的波动。对，我觉得最重要的是调整，我们要学会一个是自我的觉察。比如说当你觉得自己不开心的时候，哎，你就需要去寻求帮助。这种帮助不一定说是像找我或者其他的这种专业的人员哈，比如说找朋友啊，找家里人诉说一下，或者说你出去军里面去跑一跑出一身汗，或者说出去外面旅游一下，就是说你一定要去寻求帮助，调整自己的这种情绪状态。就是说不可以发现自己情绪不好之后也不管它，继续该干嘛干嘛，可能问题就会越来越大。对对，所以很多问题其实如果可能的话，恢复之前的那种正常的这种生活，其实往往更容易使得那个问题得到好的一种解决。那在节目的最后呢，我想问一下宝博士，有没有什么好的建议可以预防我们留学生或者说大学生得这个抑郁症呢？我想关于抑郁或者说心理的这些问题实际上是很常见的，我想当出现情绪的一些波动的时候，其实是在告诉你，你需要有一点时间留给你自己，要学会自我关爱。所以不管是在读书还是在工作，一定要留一点时间给自己，去关注自己的心理健康。好的，谢谢宝博士给我们留学生和这个大学生们的意见，也谢谢您今天做客我们的节目间。我们电视间观众朋友们，下期节目再见，大家拜拜。再见，谢谢。好，谢谢宝博士。谢谢。